当我们觉得我们规矩已经很多的时候，跟老外吃饭还有他们要注意的规矩哦。来，先听一个英国的好了。我们的规矩，你知道，我们就是全社会上我们的规矩太多，但是吃饭的时候更麻烦。就是一个是对外国人来说可能是很小，但是在英国非常重要，就是你的手肘绝对不要碰到桌子。哦，是啊，是啊，就是不要，真的是像你看很多英国人在吃主餐的时候，就是他们可能是像暴龙那样，就是坐这边，就是拿一个东西，然后回来，就是 有一个 space 在这边，是千万不要碰到，不要碰到，只有手可以碰到桌子上。但是这个是对，真的对外国人来说，觉得很小事。但是在英国，你如果你在妈的面前这样做，你妈妈的面前做这样，她会骂你。哦，对啊，像我小时候，刚刚的断句好像少了一个妈妈。对，我妈妈会骂，但是我妈妈其实是比较温柔，所以她不会在人，如果我们有客人来宾的话，她不会骂，没有人在，她会骂我。但是那个如果有人像那个何少侠来我家吃饭，然后她看到我手肘在桌子上，她就会说 elbows 哈，但是她不在，就说。就是这样，就是很生气。但是我小时候，我有一个朋友，他差不多十一岁嘛，他是一个礼拜一次都会来我家吃饭，然后一次我一次都没有看过他把手肘放在桌子上，我觉得他很会控制自己的身体。后来我是第一次去他家的时候，他没有，但是他的妹妹，他是六岁的妹妹，不小心一次把手肘放在桌子上。然后我看到就是小事嘛，六岁的妹妹没有什么关系。她妈妈就看到说，哦，你立刻站起来，就是把她手牵手到每一位，就是跟她道歉，说道歉，我把手肘放，没有插柜门，但是就是说道歉，我把手肘放在桌上。有这么严重？来跟我就说，她妈妈就是说，哦，很好，你是跟她道歉，不然她汤姆斯就回家跟她自己的妈妈说，我们是野生动物。这样做就是我们是很随便的，六岁就是为了面子嘛，就是最最正式，就是他是说你是小 lady 吗？你是好严格，这样吃饭好吃，对，但是超麻烦的。欧美国家真的好麻烦哦，真的。去美国就是陪我老公去跟他美国的朋友吃饭，然后我们就是他们都带那个太太啊女朋友来，然后大家坐下来的时候，我就觉得有一个女的对我就一直很不友善，就是只有一个吗？我观察到只有一位，然后后来我就是因为他就坐我旁边的旁边，他中间是他男朋友。所以我要拿什么东西，比如说我要拿面包，我就会站起来自己去拿，因为我不想麻烦不熟的人。那我们台湾人要夹什么菜，就是自己来嘛，怎么好意思一直叫人家站起来帮你拿？所以我就这样站起来越过他拿面包，然后牛排来了，我就哎这样拿那个 pepper， 然后又在那拿 salt， 然后又拿那个什么牛排酱这样子。然后最后一次呢，我要拿牛排酱的时候，我就听到锵一声，就是他把那个刀叉就摔在盘子上。啊！然后生气，超生气。然后他就走出去了，然后我就忍着，因为其实大家我都不熟，我想说，哎，奇怪，是看我哪里不顺眼，是因为我太美还是怎么样吗？不。多了没有。然后我们回去的时候，我就跟我那时候是男朋友就吵架，我就说那女的也太没有礼貌了吧。然后我男朋友就说是你没有礼貌啊。然后他就说你为什么要一直越过人家，一直越过人家。他说一开始他已经翻白眼了，你都没有注意到吗？我说没有，我走进来他就已经翻我白眼，我怎么知道是因为我的 manner 不好，还是因为我长得漂亮他翻我白眼？我不知道嘛，对不对？谁分得出来啊？对，很难嘛。所以我后来就跟他吵架，然后他就说你不可以这样，因为在美国是你要 pepper， 你要请隔壁的人帮你传过来，然后你要面包这样传过来。可是我觉得在台湾人的礼仪上，这是很不礼貌的。而且面包就是这样拿在手上，对啊，然后整桌人都摸过了，对，然后你要再把它吃下去。不是这样，就是说 pass， can you pass the bread please？ 他就会拿那个盘啊。对，而且我发现台湾有，你讲到这个，我想到一个台湾人就是超不礼貌的一个点哈。怎么了？是不是？像你刚讲的，跟台湾朋友去吃牛排啊，你就说啊 ，can you pass the pepper？ 啊，他帮你拿，他胡椒粉他先用。哎，我是先教你拿给我，你为什么可以先用？不是啊，新牛本来想用啊，本来想用自己用的时候看好，就是问我说可不可以，好啊，那我先转。不是，那是你自己的问题。如果你那么想要吃，你为什么没有先吃呢？不是，他要吃啊，只是他又不用跟自己说，哦，你可以帮自己拿一个吗？对啊，好啊，没有，而且他不会说，假如说他说他 pass 他的 paper 给你，然后他 pass， 然后再说，哎，我也想用，那你再 pass 过来吗？我一定会拿回去。先用完呢，没有，我一定会拿去给你啊。好，因为这样很没有啊，那就。
我拿过来撒一撒，然后再给你一撒一撒，下一个人再对呀、啊，这样很顺啊，就没有来来回回啊，没有，好没有效率，不是这样子啊。如果先问你，你一定要先给我吧，那我用完之后，谁要下一个要用可以啊。在法国你去餐厅的话、如果是这样当然会吃法国面包一定会有面包、嗯、但是我们的面包在家里也是一样不可以方便不可以是这样、哦、不可以让它趴着对啊你的面包一定我讲过这里有讲过这个故事这个是我 basically 是 bad luck 是一个、不好运气对啊然后如果是你去比较高压的餐厅什么的你的面包是在你的左边左右边这样然后我们的每一个酒都是一定要不用不同的杯子，所以前面右边是这样，然后最大的是水，然后是红酒、白酒，然后其他的。像看你这里，他们有帮我写这样，比方说这个会是红酒，还是白酒的、嗯，这样当然是香槟的。如果你该是，当然在这个大家都知道，莎莎呀，这个是啤酒，对对对啊。小花酒有时候是像这样的对对啊可以是小花酒也可以是有一些 whisky 是像这样所以你可以就一点点而已这样所以、有这样的规定每一个不同的酒有不同的杯 杯子然后如果你去别人的家吃饭你一定你要吃光光、要不然是很没礼貌的一个意思、但是如果你去英国人的家吃饭是 OK 的我们知道没有那么好吃的时候没有办法吃光光没有办法吃好不好我们是很英国啊你去英国可以吃很高级的意大利餐法国餐厅我知道意大利法国印度都比英国菜好吃我们会模仿人家的餐好不好像日本呢、比如说好一个那个就是餐厅好了、那我点的那个拉面然后你点的牛排然后点的汉堡好了、基本上日本的餐厅就是我们点的不一样的东西但是上菜的时间都几乎都一样对、所以我们一起就是太习惯我们就是等到别人的菜上来就吃一起吃对但是呢在台湾呢有一次台湾朋友来那个我日本朋友来台湾然后我们吃、我是点的牛肉面然后另外一个是小汤包然后另外一个是那个葱抓饼然后我的牛肉面先来了嘛但是他们客人我在等那等了五分钟那个小汤包来了嘛那这个也不好意思吃然后那个最后那个要等葱抓饼结果来的是我的面就是已经模糊了、然后那个小汤包也就不能吃就是那个没有那么热嘛对不对对对对所以这个东西也是要看情况但是我觉得日本人更可怕就是他虽然表面都笑笑的以客为尊但他心里如果你有一点点不懂他们的文化他就会在心里干掉你会笑面虎真的所以我觉得去日本吃饭更要小心像有一次我就差点跟服务生吵起来因为我们去也是吃肉，什么你跟服务生吵起来都不太对你怎么会让日本人跟服务生生气听我说因为你们太烦了你会不会回家反省说、会不会是我自己的问题好像是不太对还是我不要出门没有他就是一直过来问我说你是不是吃完了哎，这个菜是不是哪里不合你的味道、可是明明比如说这个鸡排我就是还吃就是吃一半都不到、然后他就一直问我说要收了吗你是不是觉得不满意什么的、然后一开始我说哦不会不会不会然后到最后因为是无菜单料理我想要好好享受就他一直来我就说哎，可以不要再来了吗就是等我吃完你再来收这样很烦吗然后他就说哦不是因为你他说我用筷子不对他说因为你就是筷子一直放在盘子或碗上哦就是我们吃一次吃一次聊天然后我就这样收走的意思然后他就说这个在我们的餐厅就是要收走的意思然后我就想说哈真的假的然后我后来问日本当地的朋友说他说筷架日本都给筷架嘛然后你放的时候一定是要横放然后筷头差不多出来这样子2公分到1.5公分左右这样是最礼貌的然后对你要横的你筷架也不可以移成这样子如果对面刚好坐就是辈分比较高的你用这个脏脏的筷头去指着人家、就是也是很不礼貌的行为所以我自己就是也学了一课原来就是要这样吃完每一道就是这样代表说我还没有吃完然后先不要收 这个在西方国家也有啊對你的刀叉你如果还要吃的话你要这样子放对但是如果你放在一边的话就代表 你吃完了對所以即使你们到西方国家也是这个还有那个日本不是很多那种竹筷是有那个套子的纸套子然后我们台湾人不是就这样啪然后再削削削削削对啊好像全世界只有台湾人会这样做哎！你知道我一开始啪，然后隔壁的人还这样弹一下这样子，然后我还日本会被你吓到、我怕搓到手嘛。我们小时候不都教从小到大都做这件事，做这个是很不礼貌，因为他们啪的时候是要这样上下啪，轻轻的对，上下。
你不可以左右，会影响到别人。嗯，这样子，对，然后不要消，是，对。日本人呢，吃饭其实刚刚说没有 SOP， 但是他们的规矩非常多，而且很多的美角。像那时候我去日本读书的时候，就跟我日本朋友要去吃拉面，因为我觉得哎，然后日本人去吃拉面很开心。那台湾女生一定是拿着那个汤匙跟筷子，然后吃面的时候就是会面跟汤这样子，这样子顺着吃。然后那日本人，我日本朋友就说不行不行，超级没礼貌。我说哈，不是大家都这样吃吗？吃啊、对，因为一定是有汤有面一起入口。他说不行，就是面来的时候你可以喝一点汤，然后接着你只能用筷子吃面，分开来。对，你不能一边喝着汤一边吃着面。他说超级没礼貌的，而且吃面一定要用吸的，你不能用汤匙这样子顺着这样加一点汤吃。然后我就好吧，然后我就是学习就这样子吸的那个面，然后吸第一口，这我也不大会去吸面，然后第一次就呛到，然后整个这样子就是吐出来，然后整个衣服都脏掉，然后就觉得超级丢脸。然后我觉得日本人很多美感，像我们那时候还去吃了寿司，那因为那寿司还能有美感，我跟你说，有，因为你知道寿司嘛，叫板前，然后因为那个寿司真的很大一个，然后我吃大概一半，然后我觉得。塞不进嘴巴，我就先放在盘子上，想休息片刻。哇，那个，哇，那个，你知道吗？师傅超生气，这样瞪我，然后就说起飞，然后就觉得我超没礼貌，我就吓到，行不行？然后我就问我朋友说，我怎么了？因为我，他说你那个寿司要一整个吃。下去，然后就是捂着嘴巴慢慢咀嚼，你绝对不能吃一半。我也觉得这个好困扰、哦。对，因为很大一个、啊。有时候你给你这么大，你怎么、啊、我们食道就是比较短呐、啊，然后你要一定要整个吞下去，很想吐。而且我们小时候被教的就是嘴巴不能塞满满的吃，像花栗鼠，要小口，要慢慢细嚼慢咽。你知道我们连面都不能拉超过眼睛耶，没有啊，没关系嘛。你们在台湾，如果在台湾的那个日式料理，或是台湾人开的日式料理，随便的无所谓啊。但是你们已经来到日本嘛，这个是我们的文化，而且这是吃到咬下去一半，真的超级没礼貌。可是我嘴巴就是很小小的，多一个韧性。二分之一强 YouTube 会员开张啦！是的，喜欢二分之一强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赶快加入会员来支持二分之一强哦。看完了吗？要记得订阅二分之一强的 YouTube 频道，还要开启小铃铛哦。想看更多精彩的影片，欢迎点选旁边的精选的内容哦，一起支持二分之一强。